历经生死，涅槃重生。前世的因，今生的果。本王要娶她。你我注定命运注定，此生不在家。我带你走。你也配叫婉儿？本王给过你机会，你却再三挑战本王的底线。杀了他，一头你是不祥秽物。这一生从未做过伤天害理之事，命运为何如此不公？唐婉婉，从今天起你便由我来守护。一切都回到了原点。小姐，司政府背叛谋反，全副上下就地处决。你说要娶我，就是为了来灭我全家。君命难违，由不得你我。我就算沦为关节，我也不会嫁给你。真死吗？其实到李成，鸳鸯浴，生生世世命运相连。凭什么你就可以送给他，而我就要用抢的？莫说。你为何要偷我的玉佩？什么叫偷啊？是物归原主。这寒鸦公子引得不少眼瞎的水，疯狂迷恋。人家懂怜香惜玉之风花雪月，当然是女儿家戏弄的良人。切，谁稀罕呢？不知你可否同在下完成接下的大事？本王可以。叶儿啊，你动心了？没有。哎，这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本王与王妃情比金坚，彼此信任。知错吗？本王才江都灌汤包，加醋才正宗。王妃，你克制点。